这个东西一般都长在沙里的，这个竟然独立了啊！看到这个没？哇，这个，哇塞，大海萝卜啊！这个东西可是大补啊！一般它都长在沙里，这个怎么自己跑出来了呢？嗯，回家炖个汤。哇塞，太漂亮了！看，这是一朵海菊花，熟了。看看这个水里边，哎呦呦，一条小多宝鱼哦！哦，这可是大海的隐藏高手啊！漂亮吧？游起来老漂亮了啊！看，哇塞，小小的多宝鱼，我们这边叫它弯口鱼啊。这个太小了，放生吧，走吧。这个缝隙里边看到没？哇塞，哇，这么大一只螃蟹，看到没？哎呦，哇，它还不想出来。哎呦呦，哇塞，哦，这个可以吧？哇塞，一个大赤甲红啊，漂亮，收走。嘿，看，这里又发现一只小多宝鱼啊！哦，哇，好可爱！哦，扁扁的啊！哇塞，好，放生吧，走吧，这上面还有小螺呢，看到没？喜欢大海的留个关注哦。